你的姿态，你的青睐，我存在在你的存在。你以为爱就是悲哀，你挥霍了我的崇拜。我活了，我爱了，我都不管了，心爱到疯了，恨到散了就好了。可能的，可以的，真的可惜了，幸福好不容易，怎么你却不敢了呢？我还以怎么没有听说过银河又有声音了？那是你没有用心听。真的吗？还是没有声音啊？知道吗？为什么就不能多关心我一点？为什么从来都不知道我需要的是什么？我好累啊。2016年11月2日，
知道我在哪里吗？